有人问我们家船倒车怎么倒，用它倒，往前去是顺，往后来是倒，这就叫倒车，你们所谓的刹车。开了一大半路程，接到通知说重庆上面的水位落了，让我们在荆州卸载1000吨。我们这个船装卸货、封舱雨布也挺麻烦的，最烦半路的卸货了，所有的程序都要走一遍。卸100吨也是这样干，1000吨也是这样干，全部卸完也是这样做。我们船上掀雨布3件套，雨布沙子解绷带，把雨布搞起来，拉开篷布就可以了，要1个多小时左右才能把它搞好。别后退，过去的事无所谓，把心放宽，把事看淡。这是前后雨布的衔接口，有3个铁挂钩，中间一个，两边2个。这是拉篷布的铁挂钩，雨布往前去就往前拉，雨布往后来就往后挂。我们船上盖雨布就喜欢拿遥控器，遥控器拿着轻松呀。我们就是嗓门大，一般没有我们的音量高。雨布拉开一定把这个遥控器和这个贴挂链放好，就在这个空船这个位置卸，他走我们再上当，先停在后面。在上面都是顶水，烧烂带不赖无所谓的。冰箱的菜又空了，主要我们家荤菜也空了，肉啥的也都没有了。去街上大超市里配点荤菜，素菜在水上超市船都能配得到。在船上的女的几乎都是女汉子，爬高上低的是最麻溜的。前面的空船还有30吨，他卸完我们就上单了。30吨卸完要不要10点多？我们买菜的是来拉我们的，是。终于接地气了，大长沙我来了，接地气啦！来一份臭豆腐，大碗小碗？小碗吧，小碗，要微辣的啊。到长沙第一件事情就要来碗臭豆腐。到长沙一定要吃臭豆腐，在美食面前也没有形象了。你这个是不是吊瓜子啊？吊瓜子，来一个。这个要点，35一斤是吧？对。给我们家老板买点瓜子嗑，因为夜里面开船啥的容易犯困。干货店的老板娘看我在拍视频，她非要问我的账号是多少才肯放我走。我站在。好的，刚才再见啊。说这个超市是长沙最大的超市了，果然如此，里面真的很大很大，卖的东西啥都有。小车一拉，准备开干。他这个超市的鱼菜卖的都很便宜的，他这个黄骨头才卖13，他的扁鱼卖9块。马上再吃一条扁鱼。卖鱼的都一个人在忙，还是我自己动手来抓吧。你就勇敢往前，别后退。我把它一整扇排骨买完了，18块钱1斤，还可以吧。这个五花肉11块多，里脊肉9块91斤，牛肉35块钱1斤，都切好的，你看切的都漂亮。鸭子9块91斤，买了2只鸭子1个鸡，然后这么多荤菜够我们吃到重庆将近的。没有买太多的青菜，青菜到水上超市船再买，因为天太黑了，我们码头离船很高的，不好拿。总共多少钱？等一下，925块06，925。现在晚上9点半左右，买好赶快回船，我们家船应该差不多快上档了。哎，这个车上的司机真的太好了，把车正正好好停在超市的门口。你就勇敢往前，别后退。过去的事无所谓，把心放宽，把事看淡。我们船已经上码头，正在卸。码头了，买的东西太多了，我去和钓机场商议一下，师傅，我们钓下去。我把菜放到夹子里，给我掉下去，行不行？可以是吧？谢谢哈。商议妥了，钓机师
师傅帮我们吊下去，我们要省很多力气，因为太高了，不好往下拎。我感觉这个码头上的人都挺好的，包括车上的吊机师傅，真的特别好。把心放宽，把事看淡，可以了，谢谢啊！都会有遗憾，别爱。真的非常感谢这么好的吊机师傅，一般人是不会吊的，因为还是夜晚不好弄。人间自有真情在呀，还是要相信好人永远比坏人多。终于取经回来了，现在是10点多了，弄好话上楼要将近12点。菜买回来了，工作量只算完成2/3，还有1/3就是回来把菜分类好。青菜放一个冰箱，鸡鸭鱼肉放一个冰箱。我们家荤菜都是吃1上1下算好的，买这么多荤菜够吃到卸完货装齐货下来到凤节再买。宝子们猜一下，现在是夜里几点钟了？已经快12点了，我真的累屁了，我要上去洗洗弄弄，早点休息了。把心放宽，把事看。我们8点钟上当卸货，卸到凌晨2点半，卸了1000吨，现在封仓起航，下一站江津舰。